各位同心，大家好，食饱了有精神啊！你这个上课吼，哇，电话来，我家己无关啦，不，小打了，哈哈哈。我是迄个资深的民进党员哦，所以这个选举搞吼，啊，足侪人来催，啊，敲电话。我想我在座咱这同心可能也拄着这个问题啊，哦，要安怎应付因这来遮要选举的中华民国游戏规则内底人的这群人啊，哦，那是讲，今日感觉足见效，早起的时候坐了出来，啊，佮对那人啊，街头。为街头行街尾吼，拢发台湾是咱台湾人个啦，啊发几波发几十单吼，拢无效啦，哦都迄加了力个就对啦，加了力个，所以各位在同心有机会吼，来遮上课，我咧讲啥呢？你来遮上初级班、高级班，总共六日啦，胜过你读中华民国个册吼，十单就对啦。啊，目前你看你读个十档个册有路用无？我简单讲个是呢，你历史和咱读个吼，拢无同款个。你读遮个历史和中国大陆读个历史嘛，佫无同啊。遮若讲遐汉奸个吼，啊，迄边讲伊是讲是民族英雄啦。吼，啊，迄边若讲拢奸臣个吼，即边拢讲是英雄啦。啊你是民族英雄，啊，你是变哪读啦？所以咱早期个读册吼，我讲个吼。因教咱讲从皇帝开始啦，五千年文化啦。按哪讲呢？那皇帝、唐、虞、夏、商、周、秦、汉、三国、魏晋、南北朝、唐宋、元、明清、中华民国，安尼过来。啊，读这历史好无？啊，拢无效啊！你读的是那个长江黄河偌长啦，有效无？啊，无效啊！喜马拉雅山啦，偌悬还有效无？咱台湾本身的历史地理无变，咱读。我的爱河偌水呢？我高雄爱河啊！下淡水天也真水啊，吼、哦、对不对？啊，为啥拢无要读册啊？啊，无咱的新高山就玉山啊，都偌水啊，对不对？阿里山呐、啊，所以呢，因把呢，迄、那个中国这方面拢给灌输了。我那把大，伊个因个因个敢执政个，因个敢统治啊。按头拢讲过时咯，唔知讲个先哦。回归啥呢？回归祖国的怀抱。吼、哦，还早起呐，从阮哥湾。阮顶沿的，阮老爸迄个呢，戆到白白上呢，佮走去码头佮占呢。你知吼？阮过码头啊，迄个接的时吼，落船啦。阮老爸转来甲阮阿妈讲吼，我迄种啊作细汉哦，讲啥呢？讲阿凯像个乞食兵啊，乞食兵，你知影吼？吼，顶社会歹人吼，阿啥呢？迄个为避过卡。佫穿草鞋啦，佫攀两支枪啊，一支是那七九步枪，咧战争用的啊，啊一种是烟枪啦，咧食水分的啦，啊这个部队是咩战争呢？你往来行，往来拍枪，往来兼食薰就对啦。所以阮老爸讲哦，迄哦，迄个叫乞食兵。啊，老实讲，就是这批人呢，建立咱伫咱台湾的时吼，佮真无得人磨灭掉的，迄个阴魂。就当初呢，这批甲咱伫只灵体交谈嘞，佮延续个第一代变第二代，遮落来时咯，互咱大人无通改变对因个看法，你知无？所以伫一句是1947年个时个二八事件者啊，在座个人有要袂出世啦，毋知要佮对一个世界啦。但伫像我这年纪呢，你看是阮1940吼，1940交合十五档，这时阵已经是高音啦。
就算是本金啦。但咱看是呢，咱的阿嬷叫讲，恁来安那呢？迄边人不倒卡，哦，个人不倒卡足安全的，对啦。其实那一粒炮弹来个动嘞，恁那是跳伊呢。啊，但是呢，你不倒卡，个人电管有生命啊，吼、哦、吼，有生命敢保佑啊。啊，拢个囡啦，吼、哦，七八九囡啦，只当下电拢比当不倒卡来滴。迄阵是啥？唔是咧空气呢？空气阮是疏开啊。疏开，少年来听无款呐？什么叫做疏开？少年有听无？疏开，听无吼？迄、那个叫逃难呐、啊。人个空袭吼，来空袭吧。啊，你必须要吼离开你原来那个地方，危险的地方吼，去逃难到比较安全的地方，叫做疏开了。我那是安那呢？来顶社会上拍的吼，对时代来走嘞。我那高跟那里啊，听到啊，就顶社会打来打来呢，走一两。我即大汉的时阵，甲看讲，吼、哦，我咧做细人呐，我拢行遐远啊。暗时啊、哦，暗时啊时阵啊，佮惊生话，我着四五兄弟啊，拢做伙来打一下，迄种高筋啊呢。即摆回想迄条路啦，我哩疏开条路，搭讲哦哇，即摆叫我行先咯，六百多。嘿，啊，细人的时阵较安尼吼，所以即个疏开就是咧逃难，咧躲难吼，所以即、這个。二八的时阵呢，是1947年，各位吼，我为咱这个白色之恋的心咯来讲起吼，有啥物叫白色了？白色的白色个，足简单啦、啊，吼、哦，啊，黑色的乌色个呀、啊。但你个在了乌色的心吼，咱咧有当咧在呛声讲红道乌道个啦，挨了乌道来底心吼，你个怎呢？一个人的好打独斗，那是他的个性俩。哦、我对你起膜拜，还是讲我有啥物事要创啥？我得等你对个人了，我拍你、抬你创啥物话的？迄无啥呢？但这个白色，我你看无哦。但相当恐怖的时阵哦，他不是个人呀，不是个人呀，是整个用公权力，还有所有人哦受灾殃呢。所以练的时阵哦，是咧练有无吼？到搞来在炼丹呐，啊炼丹就是练啊。用物件来炼的，啊炼乳嘞，牛奶啊牛奶有无？来炼啦，吼、哦！啊，即嘛呢？白色思念呢？来重温啦，阮用人来炼啦，吼、哦！所以美国甲咱判讲吼，咱台湾这个所在60几栋来呢，都生活在政治炼狱之中啦，炼狱之中的机器在炼啦。啊，我人为什么去试炼？哦，因为当初我咧读册时知影，国民党是流氓的政权，是走路的政权，是用挂出来的政权，啊，无代无志依赖咱台湾呐。啊，咧台湾呢，甲收留，多少迄阵啊咧关键时刻的时阵呐，因为咱落日本统治50栋，这个烟灯较早以前是甲我战争，哦，今年都要甲我年吼。我先老舅啊，那个讲了，刚好战争的时，大清帝国把咱台湾平和，总挂予大日本帝国皇帝。为了时阵开始的时呢，1895年开始，咱就过另外种命运了。因为大清帝国把咱台湾挂予人的时呢，无征求咱祖先的同意啊。因为人家讲台湾这个所在是鸟不语，花不香。男无义，女无情的化外之地嘛，所以对中国来讲，这地是粪扫地嘛，所以佮伊用这叫挂挂好人啊，挂挂好人，啊个奇怪，今仔日的时候拢讲，这个是阮的，咱祖先300-400栋来的勤俭打拼，靠今仔成绩呢，啊那如果无呢，那好像讲非洲伊索比亚迄啦，迄囡仔生出个个大头壳个啦。需要中国来支援救济啦！啊，伊就无讲无台台湾迄哦，迄挂好人好人一样哦，迄和阮中国无关系啊啦，对不对？迄是大清帝国挂好人啊，和阮中国无关系啊。但因为咱今仔日伫战略上是一个足好的地理，佮另外呢，咱不算足丰富，咱有山有水，咱也不算真好，所以就感觉伊即卖讲啊，这地我是阮的哦。即、这个恁阿公的时阵哦，现在判死你阿公跋输叫啊，你知？阿公跋输阿公，你就迄个老厝跋输叫，好人就好人伊啊。
你会当讲，嘿，迄阮阿公个厝呢？无毋对啊，你住伫遐怀念啦。迄你阿公个厝无毋对，但是已经好人伊啊，牛都人伊啊，永远各站好人伊啊。你进白纸黑字，无一张文件讲台湾是中国个。简单就中国讲两个所在啦，一个叫中华人民共和国啦，一个叫做中华民国啦。尤其中国时吼，拢甲你算迄个啦，算迄个文字啦。老实讲，伊中华人民共和国，伊即马对方我简称啦，中华民国啦。中华民国简称咧中国咧。嗯，啊讲咧，因这两个兄弟也是喏，拢伫遐咧骂最烂，你知影？所以国民党伫台湾的时，伊你网络你也查看嘛？伊网络用什么？用中国国民党。伊毋是用中华民国国民党咧。是中国国民党，但是呢，咱遐阿推啊，咱的本土单人，咱个支持的迄民进党，伊写啥立场呢？中华民国民进党。啊，你想起来看偌可怜啊！你看唔下台湾民进党，你写中华民国民进党，迄个含你含在内底，今仔日咱过东西。来上这个法律呢，要彻底了解。我是主张的民进党员，阮十五党结出来了，继续伫街路咧拍拼啊，咱无休困了，大小战役拢参加。为较早抗战老七，老七有个少年来听无吼，老贼啊，就是万年国会啦，3000外个的国民大会代表啦。千外个立法委员啦，400-500个干委啦，拢加加起来4000外个吞塔咱台湾人啦，每一个拢部长级的薪水啦，迄有公平无？你中国大陆你拍牌走落来啊，每一关中国大陆3000几关啦，结果呢，伊每一关拢爱有一个国台代表啦，因为伊讲是要。代表全中国，所以呢，在台湾的时阵哦，还个算，你不管你有捌字唔捌字啦，或者你若高雄袂，哎，高雄这个来起来，你高雄这个你就起来，哎嘞。所以咱伫屏东闹一个真大笑话嘛，因为迄县内底吼，因个国代都咧跳呀，啊，因个户口找找吼，屏东一个伫国华咧呐咧共建个了，锵锵。较早哩好个是，毋是即摆用电脑记录吼，上下课拢迄落音乐个，毋是。阮早起咧读册那时呢，上课锵锵锵有无？下课锵啊，啥物迄落咧共振迄落对啦。竟然呢，舞台遮晒，甲校长讲，哎，某某先明仔载吼，要邀请来台北做国代啊。刚有一日之间个时阵吼，总袂去变国代去吼。这是中华民国体制内底靠安尼啦吼，所以讲，因遮我咧抗争遮老七的时阵吼，迄是偌艰苦呢。阮着规个十几万的部队啊，吼，拢围队围个台大遐，该行路行到车头附近休困一下，佮直接弄一个阳明山的山卡啦。迄个山卡的时阵吼，规个镇暴警察。拢为第一代啊，何你连一个看板证件都无啦？结果迄两万你知影无？我的部队吼，总突然间下令，讲班师回营，搁倒转来，嗯，啊倒转来要走队啊，迄队伍长长长呢。我阵啊负责纠察的啊，啊来来行来行来行去安尼啊。头前讲要外头倒转来，啊是要对，唔知啊，地走地走，走啊对了，林森北路了。林森北路迄个阿妹是，阮所有十几万人滚伫林森北路啦，两边拢咧卖食，恁对台北就知影吼，两边拢咧迄落夜市啊，拢咧食。你困到三个半暝啊，巴肚枵，你头前就是一间店啊，咧当当。啊，足球甲带伊啊，因咧吼，如果甲半暝时阵吼，阿伯吼，拢咧甲弄，哎，当呀当呀，因为我做迄阵啊做迄个董事长，带当啊头前安怎，看无咧。安尼啦，讲好了，那头前个早会甲咱通知啦，去困啦，去困啦。只较慢的吼，
那个阿伯过来，过来弄的，讲，哎，啊，等下等下，头前是安怎？我讲哦，到一个要天光的时阵啦，未堪地你落身咯，我就问过头前啊，我到底怎么头前安怎？唔知头前遐都看无人啊，头前遐是遐领队的，你知吼？就可信了你啊，讲看无人啦，啊，看门走对啊，嗯，啊在头前走咧啦。干啦，咱后壁甲中起来，只还佫伫只咧困啦。吼，我听一个方法拢倒起来呢。咱部队用出来只来只，你领导人做你选，啊，还了佫伫只困。我话起来吼，我讲来，大拢回营，虽然看要倒去就中南部家己倒去。结果报纸吼，过日啦吼，咱若离去较济，你有看无？报纸讲哪呢？迄个民进来对哦，夜奔敌营啦，惹咱的头头吼，夜奔敌营啦。啊，你干嘛作奇怪？啊，是夜奔敌营，我那的可信良心呢？哦，你听叫蛇头啦，头蛇蛇吼，换两个条件啦，两个干部啦，惹恁的部队撤退，啊，你后生来，会当恁做干部吼，一个干兵兵，民进党第一任的党主席是金介将，一个律师。就是江盆坚，个另外一个呢，我想恁大家知影，摇来摇去的，叫做叶耀鹏啦。迄阵啊，哇，这两个做干部啦。各位，我从报纸看到讲，这叶盆坚不乖哦，部队叫阮撤退，困伫迄内啊，爱走伊来含你电话伫遐咧啉酒啊，有啉无啊？我是唔知啦。但最起码吼，你的叶盆敌营啦，让媒体。报纸把你堆出来，这是民进党可恶的所在。今仔要胡马咧控奸好无？伊那是想把讲要叫伊啦，迄总统府内底看要石头甲无啊？诶，这学生咧真巧咧，我都袂愿意，还袂来咧公开啊，媒体拢在场啊。啊，若无伊这洗袂清哦，你主要打起来底时哦，因神杀大人啦。就甲你讲安怎讲那时喏，我讲你写袂清。你这个抗争的行动哦，就规个环节，你安怎吼？这点正就对吼，要对论正吼，简单简单哦。啊，所以呢，我讲哎，因也真巧，袂愿意。但一个中央院的迄个黄国昌的教授啊，问叫我，啊，唔知无大无钱吼，去打了陷阱呢，伊也入迷啊，讲无啦，来要讲一个什么啥呢？结果咧，拍出来新闻才出来，和你解释的解释袂啥清楚，你知影无？所以当初民进党先只领队的，你打来了陷阱来对。我一直咧想啦，民进党当初成立的时阵，伫对咧宜山饭店，各位知宜山饭店？宜山饭店啥人开的？宋美龄哦，恁就知影吼。啊，奇怪呢？在国民党因的那掌控之下的饭店，底下要成立一个所谓讲反对党呢？啊，做这饭店，不是国民党的，你较无要滴啊？啊，你为啥办滴啊？你一举一动，人拢做清楚的所在啊？哦，迄落一个问题底下，国另外一个问题是，当初要成立的时，把民进党籍。迄、那个台湾放伫底，放伫十字路口。好，各位吼，民进党愿意注意吼。迄阵人，阮拢唔知即个原因啦，啊，袂地脚着啦，啊，划着一支旗仔出来，立标的吼，就欢喜啊，就对啦。有了绿色的，就欢喜啦。但是唔知讲把咱台湾放伫咧十字路口的时阵哦，变成安尼，台湾何去何从？唔知啊，没有方向感。各位，你若徛伫十字路口了，你毋是爱回头去看车行顶、看车有来无？甚至真危险的路口，因为你无方向感，你伫那要等车顶，你才能走。台湾囥在十字路口，你要等到当时才是车顶，把咱台湾陷入伫个危险中，所以无怪民进党遐个时阵哦，无迄个智慧。但是阮呢？阮个比较差，伊无对阮个比较差，为啥阮对行？一行行几十档个啊！
冤枉路，佮了时间，迄加了力嘞。诶，代表就恁阿妹搞阮小强，拢加了力嘞啊！哦，因为恁也是有支持民进党。老实讲，当民进党绿色个起来时哦，咱一个欢喜心嘛。为啥？到底咱本土党人，有只政党会当对抗伊？这个观念的心哦，就是种我坐落啦。我较早要军校哦，我入官后是安那？是要去就要学功夫的呢？唔是无当走呢？要去学功夫的啊！因为咱知影要对付这个外来政权哦，拢武力的。你若不用武力，你无法度伊啦。所以我要去学功夫了。但功夫学无成，落去后边啊！你看，啊后边把紧啊，啊一关就十五档啊，一关十五档啊。人生有几个十五档？但阮苦苦伫遐等，咧等呐，就等有一天嘛。那个有一天就叫等咱台湾民政府啊。所以咱也想袂到，你在一直加讲咧，国民党这不公不义要怎挂出你娘娘？但想讲啊呐，用武力啊，但整个台湾的环境变啊，你知道？变改是改变。改变咱的观念，那是因为我看到希特勒传的时阵啦。希特勒当初要对抗德国皇帝的时阵，伊来用武力的呢。哇，结果你还判死当啊！希特勒出来了时阵吼，多偶然的对呢，伫一个 pub 内底，大家咧啉啤酒吼，讲到啉啤酒啦。美国的独立战争吼，那是因为啉啤酒的就对啦，吼。这有机会哪讲啊？美国独立战争啊，那是遐华盛顿遐大招招，就是讲拍袂咧林密鲁啊，吼、哦，阿勒维勒十嘴高牙床啊，吼、哦，就讲咱是安吼英国扣税啦，创啥在底下讲个，嘿，阿无然啊，咱来对抗，吼、哦，对抗伊来抗暴啊，抗暴就税啊，创啥呢？就林密鲁吼，哎，造成啊美国独立啦。啊，所以希特勒先哦，咧拍袂来，那听到遐以后叫做纳粹党有无？其他城行迄个佛教要烧香，迄个他说，因讲那呢，因讲会当做滴政党哦，用团队啊来选举，把德国皇帝引倒的时阵哦，唔免牙青牙倒安尼啊，牙倒啊，用选票啊。诶，许多想想讲，安内遐听课呢，唔免用刀的，啊个拢用干啦，用伊那个倒来那改变呢，嘿，伊拢改变伊的观念。改变了是，你要看，你参观这党选举到尾回做的首相了吼，开始风云变色啦，整个亚洲风云变色哦。我讲的，这个历史人物啊，三千弄个背景啦。我咧伫内底时，甲想讲要用武力个时，但我看了希特勒传的时候，哎，台湾环境有可能变啦。那我都用干哪用一两年，唔免老会老弟。一旦不公不义，这政权给消灭、给赶出去的，何乐不为啊？迄阵啊，咱做简单的想法是安尼尔，所以出来了，就参加那政党，而且参加选举，啊，那选赢的时阵，哎，整个台湾的改变啊！你看咱外幼稚的想法啊！所以当阿扁啊咧选的时阵，咱是拼性命的呢，咱是出钱去兼出难呢，是不是？第一次当选时，我为着一台车用头壳呢啊！我白色的 GH3099 的，我甲真个号码可能甲记掉嘞 ，GH3099 白色的哦，卖讲八万就对了，最起码过了十过七十啦。哦，三月十一啦，伊三一九是三月十九哦，我是三月十一的透早的时阵哦，因为阿扁有26地的国民团。下的啦，迄种的聘书啊，委托外发的。我发界时哦，都存五地吼，包括我其中一地吼，发个五地讲啊，明仔载吼，过来发出来就完了呢。为做也倒转来，暗时啊还点我，放伫阮的迄个附近的路边啦。早时我七点外就要去处理啊，嗯，啊车卡，佮无还啊，相差到五六点钟尔呢。我赶紧去在公司的时候，又是民进党在迄落在执政的，透过关的交通队的赶紧找我一台车，
透过安那透过的系统在找吼，因为翻点外，准啦，卡接卡迄个站啦，点外啊，到再下七点外吼，要过来点钟尔，你我走要走对呀，对不对吼？通联叫透过高雄叫的通联全国。全台湾的路人找我这条 GH3099 的，无就是无。我奇怪是走山顶呢啊！结果我咧想啦，我这台车去哪呢？去哦台北去啊！嘿，对，唔是车牌不呢？规台个人甲你用我车顶做些咧选举的资料啊！吼，因为咱田阿边啊，可能人知影。安尼野肉用迄个奥博出来先咯，啊，规台车给砍你啊！因为我内底有免片，那家庭讲你需要钱的，对不对？也砍掉了。哎、欸，我五万、十万，你这台车伫我这台车有无？咱有一段时间拢是安尼啊，车给砍你，爱要爱讨钱的啊！啊，我伫遐等呢，啊，五万在等呢，无看会当讲卡来讲你要五万、十万无安尼关键，因为我内底选举资料较重要啊。不过我个人的财产的是哪，就是安尼，黑恒村啊，五甲几个土地，所有权就拢放伫车顶啊。包括西装衫，我拢搁伫车顶啊！啊，就干呢？以车，不是？等于大车，这个车走啊对，走啊对就对了。迄阵咧选举是安尼拼的呢。为啥到人个是必须安那要出头天，来家己选的总统？结果时阵吼，选到319发的迄个物件啊，319的时阵，然后就人一个随打电话，讲安尼，阿边啊着钱呢？哎呦，听者要昏去啊！我第一句问安那你讲，有跳伊无啊？伊讲无，哎呦好佳哉，安尼当选啦，两句话尔。第一句个无跳伊，啊无跳当选啦，啊结果就是变亏出来先嘞，低空掠过，低空掠过。当然，这代志，因一日讲吼，你窃国，迄个想拢无呢？安尼投票含恁男男做伙伫遐选举个，安尼讲窃国。即马才讲啊，即、這个国人来啊，中华民国人来啊！啊，你投人无代无钱，我参加即个选举，啊，无代，互你剥掉，啊，钓你青面鸡，互你剁掉的心咯，所以唔甘愿啊！你抢我的国，所以用窃国啊！各台想看卖，头用即个名词讲窃国时，我听无，你知影无？咱是正当还没底下补的呢，老实讲，咱还没参加选举就唔掉呀，又是流氓的。你入来咱在地还没选举？啊，戆头！打烂了嘛，流氓地打烂杀烂，伫印度啊，因家有选举，但并无含印度人做咧选举哦。国际上生意讲，你流氓地打遐，你来算的，你经过你选举算出来，我流认同你是西藏流氓政府伫对，就是伫印度迄个所在啊呢。你中华民国流氓来即个家，啊，就用迄个游戏规则。哦，大人慢慢算，啊，咱大人搁再算呢，原来有算落头练啦，你会做一个条卡，啊，我着无款啦，啊，落钱头几摆啊，算得着吃大地，啊，算不着吃细地，所以共同咧撑咱台湾人。你若想闹到全世界，候选人连无着的哦，你若超过5%以上，一票搁30块，啊，政党搁50块。啊！咱投一个票，咱200几块，是咱内底。你各位，咱安那想来想无讲，为什么政党互相夹做咧撑咱台湾老百姓？那秘书长甲美国讲哦，伊讲有这个代志，啊，就熟悉啦。秘书啥呢？伊讲哎，全世界无人安尼呢，好选人，咱就搁票给伊，啊个钱给伊。哇！世间有安尼，做咱台湾上戆啊！因为咱在选举的时阵，咱在头单纯的想法，就会改变台湾的现状啊。但是咱这单纯的想法咯，去被蒙骗了。因为恁干一块骨头恁，阿恁大咧蹭哦，延长中华民国的寿命。波罗的海遐，就在三国，因为那独立嘛，当作苏联啊，强有力的，因推选人出来，让恁选。但是呢，投票率无超过50%，所以国际无要承认伊啊。你搞不赢那呢？苏联退出，因遐家己
主办这个选举啊，选那个嘞，吼、哦，拢超过一半以上啊，人国际来承认嘛。但咧，中华民国这个所在讲，用完了呢，用咱岛人的爱呢，纳入伫游戏规则内底，本来是作严，啊，来控制了有成功，咱就足欢喜。所以当初我也是种心态呢。遐万年国会，咱拼到要死的时阵咯，到尾讲好也无，万年国会盖起来，哦，咱就真欢喜啊！啊，表示咱控制了有成功啊！啊，即马讲要搁啥呢？要搁讨啥呢？总统直选啊，总统直选啊，吼、哦，一定定咯！啊，我那是咧控制呢，住伫忠孝东路啦，迄、那个车道边遐困五日啦，暗时啊落雨就爬起来了。你是打个坐落啦，奇怪啊！我们当讲你这点笑诶，但咱笑诶呢，慢慢把台湾诶是带入来，所谓较早讲的民主就对啦。总统让直选，而且总统让人直选诶时呢，咱就是独立诶国家，咱诶想法有够单纯无？所以伫抗争总统直选诶时阵，有迄个咱诶奥巴马左人，有迄个天桥内底，从几百钱拢弹落来。我看了真感心哦，默默之中有人出钱的人，我家就出力一出钱，无留任何名。到暗时啊，因主人出来的钱哦，阿就等咧，阿伊就做一走。所以这无留名之类咧，对咱台湾的爱家，咱拢存的内心感谢伊，因为无要出名，咧做善事。伊有钱，毋是讲哦，我落名创啥啊？底下迄个伊无，安尼对，伊知啊，伊出价钱要做啥物代志？所以，阮当初伫咧抗争，妈妈时阵后边啊反对呢。为啥你国内内底千几个咧选的时阵哦？我讲，因就是讲稳挑的啊。国内咧选呢，你只要一知影懂的，无一个人我都还没选嘛。伊90%拢是国门堂的嘛，恁这在野党边啊选还选总统，由国大咧选啊，但由咱的抗争，结果哪呢？结果是喏，宋美龄讲要摕偌济钱转来吼，予遐非主流的选啊。这个进步阿辉啊，怎啊讲？哦，啊这遐钱过来就，遐国大质量5000万好伊哦，爱票咧倒伊啊。你心里当初想要选这个总统的时，未堪得人宋美龄，搁迄内底，90%拢是中国人，所以中国的代表，啊，你当然是要选赢呀。所以那时阵呢，后下当呢，啊，就顺从讲，要总统得选了，安尼来呢。所以台湾的历史会定下，为啥人在立的时阵哦，都别去这里啊？有一个原则就无守呀，所以台湾呢，伫近代伫咱抗争内底吼，我来讲安那呢，讲咱当初要解讨较大地，啊一点一点放吼，吼，咱就感觉足欢喜呢。即摆想起，还拢给了那的嘛，你特别从啥？虽然给那是民进党，为开始有得到执政，迄只的甜头。伊讲个台湾那轮替呀，政党轮替，政党恁在咱的国咧，咱的国叫做什么名啊？所以你肯定要接啥呢？我有时候讲，我民进党啊，但是我的批判那民进党。当初是民进台湾国语文叫做啥呢？台湾自民自觉、自民自觉。我想大家拢能接受嘛？哦，因为咱中国来这这客物来。即系同学啦，朋友啦，啊！但作为上级，担台湾之类一大，安尼啦，要紧啦。佮伊咱个祖先较早来嘛，啊！即有原住民有变波嘛。经过一个冲突了，台啦和睦共处，安尼几百当安尼生活来嘛。所以咱两个台湾住民主权，安来啷接受呢？但是呢，伫1999年的时候，突然间佮改，卖讲老百姓唔知啊。包括我心里当王，我都唔知讲安怎方改过，是啥物经营之下改，是啥物人改，啥物人主张诶？为什么现在台湾是主权独立的国家？
但是呢，咱的国号叫中华民国。各位，您在这听了做感想？台湾是主权独立国家，最起码进步大啦，吼、哦，唔对，但是还可以接受了。有咱了，当然总是讲要当家做主嘛。所以是主权独立处理话送来好嘛。但是呢，你送三秒干尔，下开咧，咱的国号叫中华民国是特地出卖咱台湾人。中华民国包括中国一直要甲咱台湾，讲是伊也要甲并吞去啊！咱伫咧抗争咧抗议啊！为什么是咧本土台湾人的是震动？有咱细汉甲你看大汉的震动，你竟然用咱唔知的时阵出卖咱台湾人？咱台湾啥物时阵委托你民进党，讲咱的国号叫中华民国？有啥物有赞成你？你是代表什么民意？我讲，那如果台湾的人受中华民国的，无到今仔日，就你蔡英文，就你所谓民进党家的人的份啦。1972年啦，各位知影无？中华民国是伫联合国边挂出来一张啊？为什么用挂出来？各位在座唔知影？我就简单讲，美国。维持中华民国伫联合国内底，为啥伊要代表全中国？迄阵啊，是因为韩战了时阵咯，美国为着要维多共产国家，佮支持中华民国流亡伫即个所代表全中国，所以伫联合国内底，苏联每一党拢提案，讲伊袂当代表全中国，只会当中华人民共和国，但是美国势力较强。你所有投票拢袂让过，包括有3/2重要法案的法度，由蒋介石个厉害，用咱台湾人纳税人的钱，拢一票滚圆滚圆去买遐一挂恶心的。啊，恶心的是美国咧派，啊，所以恶心的钱公然拢会入，所以连苏联根本都拢入去联合国内底了，连每当拢提案都无多入去啦。但最后呢，要改变你的策略。也叫阿尔巴尼亚的提案，阿尔巴尼亚是哪？伊嘛联络啊，阿非33个国家啦，叫做第三势力，国际第三势力啊。一个西方的为美国、法国、英国这来遮，一个苏联集团叫做共产集团的苏联遮。另外呢，就亚非、亚洲跟非洲第三势力叫第三国际吼。因在第三势力的时阵呢，甲美国讲。国际局势的变化，你若如果继续讲台湾这条代表全中国，我无能接受。地图拍开，无着人口，无着土地，拢要占全世界将近得要1/5。为什么一个小小台湾，你了造罗政权，伊要代表中国？如果你美国政策无要改变，那安尼呢？我后尾33个国家完全要支持共产集团，就别个美国的心了，改变政策哦。派郭培清来家吃老蒋的讲啊，老蒋的讲一句名言，你来听下无？你知下无？叫做汉贼不两立。结果人汉贼的造句，才查到他造出来，总有挂出来说汉贼不两立。所以说那些蒋介石，伊就反对无。美国意思讲啦，你讲的那普通伙伴国，你的土地有效领土叫做台湾偏哦，另外个加两块石头嘞，来金门马祖。安尼，你构成中华民国有效统治的领土，你的国名叫中华民国。但是咧，你中国安理会设置了，总和中华人民共和国。那意思咧，你那国内底都有两个国家叫突袭。迄阵啊，世界当承认哦，有啥物咧？有东西的，有南北韩，有南北法，嗯，啊，佫有一个东西中国也冇紧咧吼。但国际局势足奇怪了。我在咧想讲，是毋是冥冥之中的时阵吼，迄、那个老蒋的答应可能上帝甲伊讲的啊，因为信基督嘛吼。上帝甲讲啊，袂使哦，你即个袂使答应。以后就台湾民政府咧啦，所以你袂使答应。所以我讲，1972年，为啥要复国？今仔日民进党的是为啥赞成讲国号叫中华民国？这条内通的是1972年，
就老蒋的就答应了呀嘛。迄国际局势变化，但冥冥之中的心吼，就是注定咱台湾民众爱代替。所以各位，这段简单的历史的心吼，拢是事实。我今仔日台顶才讲的，拢爱对外负责。今仔日中华民国心，你的造楼建馆，你又踏出来了，把咱台湾带入国际社会内底，比政治上的高义，你知影无？伊的名叫中华民国，来伫骗咱内底，骗咱台湾。因为朱赖时，你会记得，和美国签一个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啊，就是讲叫美国去知道无？就画一条线，就台湾海峡。台湾海峡的时呢，就是你中国那边，你军机哦，你拢袂来侵犯，来台湾海峡这边过来，港湾这边也袂当侵过。你知道一个中美共同防御条约，咱唔知呀？迄其实是叫美国先啊，你甲过咧，你甲过咧，哦，卖哦那边哦，佮阿躲过即个只，因较早躲过长江的时候，中国拢帮搬伊嘛。本来这马歇尔条件的时候，讲无安尼啦，长江以北和共产党，长江以南你来管的。老蒋讲袂使啊，那是袂使，那必得中国先哦，渡江过来，用金钱，用女人，就买受遐个。遐要塞苏联嘛，从渡江过来，一泻千里啊！所以就中华国要卖要走路，以前伊那讲闹可怜，下下咧食国民党头路遐人，我闹可怜啊！但是呢，一夜之间，四五个飞机坐咧，都飞来澎湖啊！啊，澎湖大哥转来台北啊！所以今仔日有人咧讲啊。讲马英九要走路了，中华民国要结束啊！遐食国民党的头路，遐国民党的头路，遐伊来是讲，讲哪有可能？哦，对不对？这个无可能，会等于含因国民党中国伫大陆的历史重演。我记得客遐食饭，讲无可能，而且那呢，搁敢借着，所以咱的敌人真济啊！除了共产党以外，个国民党以外，要民进党，要后壁主张台湾独立的这些人，拢来咬后脚。啊，个在咱是哪？咱是坚固法律的，有咱个别国的。咱的拳头比人较大呢，咱的财力比人较少呢。咱论人啊，输人呢。但是那边有一个国家生存六十几档内底，免来请伊出嚟，就为安那呢？叫做美国烂嘛。当初美国要独立的时候，是叫做什么人？法国嘛，哦，各位知影嘛？法国斗争的斗支持的嘛。佮另外个二次大战了时，咱的共同的迄阵啊的状况要相像哦。越南，就介绍二十万大关东军呐。迄个整个亚洲之内联军最高统帅是马克塞。就该说是关东军的一个司令啊。结果大战了的时阵，伊二十万大军压在越南。各位，越南人出一个高人，叫胡志明。人会知影，伊要刮这批粪扫出嚟哦，唔是遐简单呐。结果安那呢？拜托法国，就是法国力把就该说刮离开越南。在大难的时阵呢？咱当然无出一个好人，我到陈浩基平安的时，啊，用美国那官员给赶出来，无，甚至吼，佮讲啥，讲啊，我那是台湾人，也是中国人，这个记录留伫即马国务院啊，吼，因为内底有可能咱恁的同乡的啦，我真的不便讲啦，就还是迄个时阵，一个国务院作证，讲我是台湾人。但也是中国人，所以美国人讲安尼好，安尼就因为咧恁家有迄个中国迄个认知，安尼就互恁管啊。虽然今仔日到苗文，即六十几档内底，咱收的台步啥？过来时，因头就当作恁家拢是本人，好，当在座也袂出事的，而且无准绳啦。
都是日本人，所以日本人财产的没收。各位，咱真侪遐财产的时候，是日本留落来，荷兰讲在厝边隔壁讲，我要倒转来啊，就这财产就互你，因会当要轻松倒转去啊。我记足清楚，我阿妈吼，遐足侪日本人，含阮袂歹遐，吼、哦，遐土地偌济，遐厝买好了，我阿妈讲唔敢收啊，讲唔当收啊，吼、哦，这国民党过来唔知哪，搞都搞好啊，再无收，啊无收遐规拢收收完啦，比国民党的财产呢。原来这财产收了先呢，妈妈该讲啥呢？你们投回祖国的怀抱啊！啊，恁是中国人啊，拢咱是同胞啊！开始来个整理啊，用安尼讲咧，啊，四万换一块。各位，咱这少年唔知啥物叫做四万换一块啊？那你必须对咱讲，你当初用四万甲你换一块的是，和咱的经济、经济拢迄落的，辛辛苦苦的赚，有一人卖几家地呢？结果的时候，我变五角银啦，我变五角银。迄阵也是卖土地，吼、哦，唔知迄阵个股唔知二十加偌济吼，股唔知哇几百股偌济吼。到尾啊，突然间就二迄落四万偌一块钱咯。伊讲我也是都剩五角啦，吼、哦。各位台，这么是过去的一段，但是熟悉的，中央边一直甲咱教育的时阵吼。拢是扭曲事实啦！我有当咧讲吼，历史，而且咱今仔日那是咧写历史啊。历史的过去有时候会错误，但是呢，我们可以原谅的，但不能够扭曲历史。所以日本事件这个事哦，较近啊，根深蒂固。我虽然是做了高音那尼啊，但一定看得足清楚滴个。尤其个以后听咱的阿哥，听咱的四大人。听阿妈来讲，二八事件是阮三哥保持了真完整，就是啥呢？因为咱要出门的时阵，我阿妈拢叫人戴抹黄连，所有面甲手拢抹黄连，一看到黄生弟弟成了黄生鬼啊，小强，迄中国兵看到走到无路，伊讲这唔知是啊，去病呢啊，去老呢啊。所以我当然听到我阿哥咧讲这个事咯，讲阿妈真正厉害。把阮三阿哥是足简单尔，保持完整，就叫出门抹黄连尔嘛。所以阵来偷一兵是安尼哦，手啦、强啦、干啦、杀啦，无恶不作。他家是把起连来着弄死人的心咯，无代志。所以阮阵饲养叫做起连的老虎啦，是老虎啦。迄、那个卡车就来，真好好几摆，就想啦。迄一段期间是安尼呢，所以日本事件时哦，跟那迄王小波教授的时哦，迄教授啦，咪教授啦，见人甲你讲的时哦，这是过去，咱看后壁，看以后，无唔对啊。但这些事实你不能忘了，你袂使讲的，多杀遐济人，甲鬼拢放袂起一哩。咱你也要记是讲纪念，就以后呢，袂使个类似的代志发生嘛。伊敢讲啥呢？讲当初是咧制定宪法的时阵呢，有恁台湾人加入，各位，迄十几个台湾人哦，凡是走路的啦，走入中国时哦，啊掠来踏踏讲，啊你有台湾代表啦，所以伫那1947年的正月底啊制定宪法的时阵呢，结果呢？无用啊！因为迄阵啊，国共正在查。1947年，咱只二八个发生这个屠杀案，结果迄部宪法总判嘞也无用啊。甲隔当1948年，就一当了，把宪法冻结，宪法冻结起来，无用。因安那呢？当然吼，因内底内部正在查嘛。个另外一点哦，咱台湾唔是属于中华民国，唔是中国的作兵宪的嘛。你所谓中华民国宪法第四条内底有写，以下呐，中华民国的领域非经国民大会不得变更。按即马宪法内底，恁各位知影吼，啊无国代啊呢？啊无国代啊，宪法内底讲安呢？啊无国代，啊即部宪法叫什么？我个宪法啦。但民主党袂用那个赌嘞，你是那个第四条写呐？为什么？你咧写人，你会宪法呐？
搁讲一个较早的，1936年的时候，5月7号叫做五五宪章啊。内底时哦，都无台湾是中国的啦，干那写对了，有写蒙古，所以有人在笑啊。你马英九变习近平哦，讲咩？咱们洗马会的马洗会就对了，选那对，估计选那蒙古嘛。因为你啊，选那蒙古，按照宪法，你中国是我那中华民国一区。习近平哪来蒙古啊？嘛开会，你叫做区长啊，中国区的区长啊。因为中华民国包括蒙古拢你的嘛。那郝崇波、郝柏村的行政也就讲，我们中华民国的包含蒙古都是，这超包无啊。蒙古人独立未啊？而且迄时呢，国家变周恩来、甲蒋介石迄阵啊，同意因独立未？无好应该国民投票95%，你莫讲遐烦啊呢？遐蒙古伊就知影讲家己要管你家己呢，袂恁中国人、中国人管呢。所以呢，这草包做好反正，还佫讲蒙古是因嘞，有笑死人无？所以我讲，所谓的宪法内底。别做后期，拢无台湾。有台湾是属日本，而在1945年4月7日时，日本天皇下诏了的，咱必须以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了。所以那个讲诶，周恩来伊伫1949年来国民党咧招罗一阵啦，伊对我发表哦，昭告天下。讲啥呢？国民党这批激进分子，就是蒋介石嘛，已经逃离咱的国界，就是中华民国界。下加一句真重要，各位大家听清楚哈。伊讲流亡到哪里？他国的领土，招来台湾讲他国的领土啦。咱家用这句甲堵牢啊！你中国讲台湾是你的，你当作咧流亡到他国领土。台湾就是做日本的嘛，所以那声音嘛，所以逃亡到他国领土啊，所以一个讲嘞，所以事实上的法理上，就中华民国无存在了，对吧？所以现在1949年前了，就世界的变化，今咱台湾的心哦，今咱不管全世界，咱的外汇存款第四名。当然啦，那是30年前的心哦，咱是第二名，甲第一名，直接走来走去啦。无代无志，咱开放。咱只三面台为着讲只因只老兵40冬，换是迄落大油杆啊，要打大油，一打了四十冬。咱当前伊，民进党提出这个故事口号出来时，真侪老兵都流目屎。结果造成啥？伫中国富强起来，你也伫小败啊！咱说一下，老乡各会当开放了大包细包，代表换美金，咱就外汇存款呢，咱就800多亿的时阵哦，中国才400亿尔，无咱的一半。伊说人口偌济，才11亿，咱算了将近2000万的人口。咱当然看偌勤俭偌打拼，皆有这开放政策的了。咱代表换美金，伫咧流失哩。有只探亲的呢，第一次倒转去大包细包啊，3大包5小件，啥物我个拢一大堆，拢换美金转去。结果咧，穿西装转去，拢换内裤倒转来。这是一个事实啦。因为中国迄阵妖煞煞，所以刀人就是讲，遐老兵啦，老兵什么老兵哦，一个转伊个心哦。哦，伊那拢叫成个老太爷呢。你讲的老兵尔，包括伫个赛建家，去中国时阵也是拢真正讲老太爷呢。你都唔知咯，这是事实，咱唔是咧迷笑伊。因过来时哦，睁开啦，听到讲，嚯啊，这蔡某某离开咱中国时40冬才倒转来，而且睁开吼，大小拢走起来，迄起来带对钱去饭店哦。拢哄台的老太爷啦，因迄阵动作俗哦，迄下过来开10桌5桌拢无要紧啦，规整卡人撮起来哦，迄伫咱家咧算小儿科，你知影无？咱咧10桌遐，咱即个一桌就先过遐10桌啊，迄阵啊，好开落来，
马上呢，吃了个刷包包等于啊，鬼吃了包都等于。要个为呢，慕名而来啊，哦，因那是伫外口等，餐厅等呢。一个钓时阵哦，哎，因那边入来含地啊，分一杯羹啊，迄个因的乡亲啦。早起是外边啊，因只大家，过那来笑煎哦，我笑平不笑煎啦。各位，中国大陆是当初的时，因的生活真无好，干那才一亿个人口，过日过是啥呢？咱沿海，但十通已经人了，都像咱四五十当前，都系睁开迄种的，迄、那个便所你啊放个桶接起来的时阵咯，迄弄着卡生马筋呢，迄、那个糖果会烧起来呢，迄真啊偌恐怖！各位恁拢唔知啊？我伊拢在大饭店，你无咧装卡，我入去了解中国，从迄个国家这个国，伊拢兄弟哎，到底共产国家的时喏，伊就把造成新的中国无，我也是了解，所以我伊装卡唔是带起来五千饭店嘛，你五千饭店我拢看全世界就对啦，你个卡牌国家，伊所比啊个个大刀阔诶。你带我去饭店，你也看不出这个国家是怎样散啊？是不是呢？新巴威啊，你若吃一顿饭哦，爱排一部地的钱啦。新巴威哦，内底钱有几亿个呀？啊，一亿个哦，无计在咱台面，一个人家十块啦。啊，这个国家什么国家？但你若去遐带我去级的，你就看不出来。同款嘛，伫大陆的时阵，中国的所在就是安尼啊。所以，讲中国这个所在，较早啦，入面吼有查甫的，去饭店叫小姐也当一个萤虫啦。你知道？咱在座唔知有哪人当过无啊？啊，我是百分之百绝对无的啦，因为我信宗教就对啦。吼、哦，咱去遐呢，咱是要观摩装卡。我有阵来坐迄个椅仔板凳的，你知影无？咱以前咱较早增加四十当前有无？阮那边迄个公关吼，拢坐迄个客运的啊，拢迄个茶房啊，遐啊，因遐烧啥呢？马紧呢，佫坐着啥呢？迄台车顶悬吼，一粒像个大气球啦。我讲啊，咱佮坐着这个车，因讲哦，这瓦斯啦，吼，规粒迄个伫车顶的一粒瓦斯，啊，即嘛坐一年倒倒来，这粒瓦斯消防伊啊，因搭佫灌瓦斯啦。啊，这个车我老坐过呢，黑马金哦，一个客人哦，阿彪之类啦，迄、那个鸡啊鸭，包猪啊囝，还当挂起来啦。啊，迄、那个车我老坐过，我想恁在座唔捌坐过啊，有恁是拢大饭店嘛。啊，所以咧，因从个登来了，到尾因挂遐华侨，那华侨啊，伊讲哎，啊，我等于咱的祖国，迄个华侨讲的吼，我等于咱的祖国。啊！就叫遐小姐的时阵吼，阮是用美金的，你赚外汇啊！嗯，啊，谁人敢瞪眼虫啊？安尼，阮就唔敢迄落啊！因为安尼，这个中国要赚外汇，竟然眼虫这个唔敢瞪落啊！就欢迎你这查甫来，吼、哦，阮这女性作者，安尼你看有看无？啊，这种就叫笑贫无笑贱嘛！按今仔说呢？所以，平时有人讲哦，我们对中国了解，所以开始宣书。你功夫有为你啊？你来中国了解看卖，当时是上家要跪下的时阵，阴险啦，想想把家你引来，阮土地看，阮这工人作者，佫俗，工资佫俗，你要土地偌大片拢马紧，吼吼，讲到安尼规个，咱台湾人呢，阿咧摇尻川啊！就讲吼，咱要跟世界接轨啦，我们要开拓国际的市场，什么挖沟啦，用作者名去过，十个四九个，拢用讲我要来发展遐事业，结果拢是99.9%拢查甫人，无查甫人，又遐毋是查甫人的天地，所以拢是查甫人的天地过了，99.9%拢死。起码先过迄几啊是样品的，两两，过到二奶、三奶、四奶、五奶拢有啦。
啊，这是什么话？白天当秘书，晚上也可以当秘书。我要好康的啊，啊个俗，迄阵2000块尔，就专职的就对了，专职的秘书，一日2000块。啊，咱家呢，有法多吗？所以阵来时哦，由咱这边台湾钱硬卡巴，经济好，这查甫人嚣掰，就贵平的时哦，叫挤奶挤奶，到尾安尼弄遐挤奶，弄何必啊？人家用作些理由啦，讲啥呢？吼、哦，我们的祖奶奶吼、哦，在什么乡下遐啦？啊，现在又怎么样怎么样吼、哦？需要一点钱吼、哦，寄给他的。吼、哦，啊，咱查甫人就迄落啊，为着 OK， 吼、哦，那个假，对不对？只要卡慢耐心吼，就讲啦。吼、哦，那你现在台湾来来去去吼、哦，吼、哦、啊，我这边没有保险呢，啊，无你哪边清楚，当家好我，啊，你来了带咱去来遮。哦，咱查甫人想，哎，有道理呢，啊，个买清楚好呀。啊，再来讲，那有时候我要上下班了，那你现在你回台湾，我这边要出去不方便啊，要买一部车子啊 ，OK， 个别加。那到了心理家里怎样不？到尾要紧呢，你的公司内底应叫公安的入来，关于你都唔知啊，你把我车回去，你把内底的保安呢，弄你的公司来一。记一动拢报还，顶完知影。你有漏水无？落伫手头。你来到你边上，我阁要落伫手头。伊无爱讲你，当有时要讲你，就是要夺你的财产。咱台湾空空，即摆加百万人伫啊啦。我用一个较歹名词，叫伫遐做乞丐啦。伫台湾是做头家，今仔轮到伊来做乞丐，现在所有咱台湾人。讲起来真悲哀无？好，是不是？咱的朋友内底吼，有当甲伊讲，无要相信呢。吼，哎呀，你查甫人吼，过一阵啊吼，就甲伊讲吼，拢互伊个色害死就对啦。伊袂讲安尼，遐生理安怎？伊若讲生理安怎是咯，太太就袂叫伊去啊咧。啊，当然借口啊，好，咱来发展啊，吼，去工厂偌大拢无要紧啦。我简单吼讲几啊个啦，我跟南部吼做迄个螺丝著名，佮小个苏联去啦。结果因为大陆讲开放，来哦、喔，恁来，厂房又在你去看要偌大，工人佮工资少，互你优惠五档。结果呢，吼、喔、啊，何立说就贵呢，贵只去哦，起码内底吼又该规定嘛，负担就都因来。啊，会计因嘞，啥物挖哥因嘞，迄个是咩控制你这個工厂内底啊？吼，啊，即卖内底遮人啊，伊在做内鬼，你知影无？我讲迄工厂哦，有钱啦，咧生产迄个螺丝啦，就讲哦，家庭讲山东省的啦吼，因咧各省内底吼，迄、那个公司对公司会当开叫做 local LC 啦，吼，含国际 LC 无共，叫做信用状啊。我即先开了，你先会当安尼叫 local 的，叫地方性的迄落。即卖吼，伊来吼，阿、哦、了、啊、一帮人吼，讲哇，你这个螺丝帽做的非常不错，我们要定几公分几公分的，要爱偌济几栋几栋安尼，吼、哦，阿、啊、了 OK 啦，吼、哦，阿、啊、即、這个咱大人吼接起遐大订单做嘞，2000块，做2000块啦。即卖开始的时吼，迄公司就派人来，看讲。啊、不行不行啊！这项我当初还没讲的哦，搁有差分分啊，不能用。这个连积分都袂使差一啦。今麦来贵吼，就特别站下呢。哎，当初你们这么讲的啊？啊，没有没有，我们当初这么讲的。啊，告别不录音吗啦？吼、哦，哎，今麦呢，别，我们不说了。我的最早呢，今麦来贵吼，搁贵下来，甲咱的台湾人当初你讲啊，讲哪呢？讲他妈的，我的鸡妹呢？他妈的，怎么搞的？啊，明明的这定制要怎么呢？好了好了好了，我们反正我们公司这么大哦，这样子啦。如果说有人要再买了，便宜卖出去了，因为我们不能老是占着这个仓库了，而久了这个会生锈了。讲够有道理呢，干什么为公司呢？会生鲜，哦，啊个炖成锅，
占所在。后来，佮经过差不多正个月吼，有一群人啊，吼来跟我买螺丝啦，啊来贵就讲啊，讲你要买什么样的？哎、欸，我们买多大多？哎、欸，嘿，我们公司好像有这一号的东西哦，安尼啦吼，有那这样我们看一看好了，哎看，哎看看先咯，就嫌啊。这个跟我们那个还有点分类的差别呢。嘿，来贵的人妖啊啦，啊，算了算了，差一点点有什么关系呢？我这个跟老板讲啊，对，便宜卖给你们啦、啊。我还得讲好啊，便宜好啊。什么那个头家讲啊，讲哇，有这批王爱，有这批王爱吼，这两千层可都可以。安尼，咱的厂房哦，都建起来啊，啊，不过空了哦，咱这新鲜呢，会变得废梯呢。咱这大人头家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安尼好了，关清清的啦。结果你知吼，这两层可卖出了，结果有人探听，讲奇怪啊，靠我的两层可这个物件卖是咧销售吼，探听我人港公司的啦，港公司的顶个公司的人去卖一定的，就加定我一定的啦，我嫌啦，叫公司的这股东吼为后壁去个卖啦。安尼食咱台湾人，哎，有看无？这些属性呢？个另外一个属性的先，伫上海呀，讲伊个财政局个局长吼，也是股东啦。但是呢，可能要干过啊，别紧啦。个财政局局长属于共产党个吼，好啊，这个做了温调个啊，干过啦，别紧啦。落机械啦，资金啦，用入去啊。即用去了时阵吼，开始呢，讲咩增资啦，增加资本，你知影无？因为我们现在生意不错，我们要增资啦，我开始咧增资呢。第一届是当时长咱做，总经理咱做，副当时长会给因啦。即摆了第一次增资，过两个月了吼，要开会讲啦，吼，因为我们生意太好了，还是要把工程扩大，还在增资啦，吼。咱当时当然，迄阮熟识朋友啦，当下咧选啦，啊，有趁钱，啊，无客当下，讲要搁增资啊啦，吼，啊，定咧咧，来个增资啊，无多吼，搁增资啦，第一个增资啦，即马搁两个月了，开始啦，那是因内底遐来讲啊，讲啊，董事长，吼，我没有想到我们这个生意会这么越来越好，现在个门市部也要扩大，工厂也要扩大。所以我们在增资啦，我靠，要搁增资啊啦！一家人摕家业出去啊，也袂等下，讲要搁增资啊啦！到尾咧，总经理含咱台湾人，咱甲当时咧台湾人讲参详，靠，要搁增资咧是变奈咧？哦，伊即摆伊呐替人解决，伊讲咧这样子好了，我们增资了现金哦，我们要用我们工厂的土地跟公司向银行贷款，这样大家就钱不要拿出来了。当时钓总用干，那这本来袂歹呢吼。很好啊，好再增资好了，终于就遐钱呢，因副董事长甲会计会计先中国啊，因拢落掉了呀，就这钱嘛好，啊，当时那总经理吼都讲好啊吼，好个在为迄落去借的呢，我还过三个月了吼，来啊，就准备要咧变面来啦，啊，即卖呢讨论做好咧哦，董事长，吼，实在讲。没有想到我们这个生意哦，会这么样突飞猛进呢、啊？我们现在为了怎么样呢？在上海这个地方啊，能够在第一名这样子，我们呢工厂还要再扩大，门市部还要继续扩大，我们在增资了。当时就啊，恁伯啊嘞，啊第一届大概用拖得一久呀，还不够，因为变面了，因为阿拉讲你知阿无？因为这样子好了。我们知道你董事长哦，好、哦，拿出这么多钱出来哦，在增资里面可有点困难了、啊。这样好了，哦，那个我们这个股东哦，多少哦，股票安在省的掉了哦，这样子了，我们的哈、哦、经营理念不一样了，那我们这个股就卖给你了。哎，大家想看哦，我卖给你了。啊，干了几年个心哦，我买个五千万给你嘛，啊，咱投那个五千万给伊呢啦，那些想想，
那我多，阿恁婆伊要叫我种食，阿食起来时喏，无人进来食，阿咩三两只煞倒去啊。当时想着讲，伊即摆伫家嗲营养哦，话因开水啦，不然这样好了，你把你们股份给我啦，我，你翻面啊啦，哦，安尼好好哦、喔，伊知你了，你根本有计谋就对啦，讲无你顾问好我。咱大人含个总经理吼，私底下出一个目标，想讲，这吼那无好样，凡是咱唔知安那，效果安怎？伊既然咱避免啦，对不对？讲好了，好了，这样好了，吼、哦，这个生意我们到此为止，我就让给你好了。安顺公安账号你也当钱啊？今麦就来讲安那呢？好吧，阿就写，吼、哦，先写牛多冲啥拢写好啊？大概讲安那呢？这样子啦。因为以前你增资的，还有我们向银行借的这些钱哈，通通怎么样呢？通通花在工厂了、门市部了哈。现在公司没有现金了，等我们公司赚钱的时候再给你啦。买，两个阿伯浪干官酸，你若无官酸哦，算很细命，算无义。用安尼个拼命。个人话一家真可爱，咱你要讲好，经理的派些代表，迄个当时你讲哪呢？董事长，那个过年是我们老太夫人的生日，嚯、哦，我们全场工人这边非常高兴。那你现在要过年回去，一方面过年，一方面跟老太夫人祝寿，所以我们这位员工有个好意，就一客啊。唔知什么物件吼，利用啥呢？去车顶啊，买机场啊，搭挂件甲走去计无送货。当时长任光好啊，阿要甲老要接受啊，拢揢咧，囥个行李底下落去说说咧，别一个走机场啊。一个过海关的时吼、哦，你也想，迄个是内巡已经通好啊，过海关尔，落甲叫来，叫小房间内底啦。看开心了，兄弟拍开，哎，四盒白粉呐，毒品呐，迄起啊内底安尼啦，律师也别乱叫。当初底下心哦，应该你讲，在我们国家的法律，毒品呢唯一死刑。我叫天天袂应呢，啊叫地地也袂应。迄、那个情况哪呢？伊甲伊讲开条件，两个选择，一个选掉啥呢？你吼、哦、为了保命的话呢，你就放弃你的经营工厂的所有权，你伫家下抛弃出来，安尼我留一个命给你，啊你若无咧，我移送法院唯一死刑。各位，那在座讲，从恁伫咧权衡之下啦，你要做如何选择？是毋咱拢共同想法？报名较要紧啊！拢底下签好伊，即老当时定位先邓爱新哦，甲他考，讲迄个一生就对啦。经营迄、那个真简单人哦，含埋掉伊。你知影无？啊，即拢熟悉咯，即毋是咱捏造起来哦。所以中国是即种国家的是，今仔用虎豹心。内底唔知虾米毒药滴，伊无必要咱看。咱卖讲即阵囡仔，我用讲个老岁头滴卖管家啦，卖讲有赞成无赞成啦，有咱的主题底下无啦，因为这中华民国体制内底啦。但伊咧空间有注意无？为啥唔敢公开？唔敢互透明化？也要暗暗过？其中就一个根本无国家的存在嘛。内底人签内底，对方用中华人民共和国，你这边呢？有写啥？伊敢写中华民国吗？为啥民不爱用公开？为啥你讲中华民国几年？可能写公元啊，2011多少年安尼啦？中华民国都无伊嘛，伊变来签这黄看呢？变来互咱台北人、台湾人才看。如果伊若讲台湾创啥事，啊，你变来代表台湾呐？你死人不相信，我会当讲用台湾在签吗？
你当然用中华民国啊，中华民国，中国讲啊，中国一个名，是啊，个叫中华民国哦。所以吼、哦，无多人公开化，唔是啊，逐条审查一条条嘞，你个逐条审查也上来也输伊啊，好不好？头头讲 OK， 报答也手啊，六个过，迄种给了那的嘛。问题唔是伫大遐，讲啊讲时间吼、哦，足紧的啦。所以各位先吼，今咱来接受台湾政府这个法律的课，上重要就是要你知咱台湾的正道心咯，唔是长伫咱手内底就对啦。咱较早是唔知，个台湾是掌握我们自己领土，我们要靠自己，咱要靠自己的靠势就对啦。我较早伫加入的抗争。台湾是我们的，台湾 是台湾人的，给了大家有好不？你即马，你来即马，台湾政府来得特个了解先哦。法律上，咱都无当自立自主嘛，原来是建白国嘛。咱建白国是咱是建树，你讲呢？唔是中华民国呢？中华民国伊家己哦，叫火烧罗海呢，来打甲走去山顶呢。今仔伊讲伊也战线国该小白，各位，中国迄阵有四个政府啊，一个蒋介石个，一个毛泽东个，一个汪精卫，搁一个满洲国啊。迄阵对一个人代表中国，所以不管法律也好，伊绝对无能存在。今仔咱个秘书长，带咱整个台湾政府进来，各美国，走这条路，走台湾的活路。卡当讲出国际社会，卡当咱台湾的去重新的评估，伫这个战败国内底是主要战略国是美国，唔是中国。你蒋介石是不过马加塞一号令叫伊讲暂时来接管的，这些无路通照样挂出来，照来咱接来接啊。讲起来，美国人爱负一哪责任吗？因为你这是你带来，所以台湾政府较高。即辈中国人是利用军舰甲载来，啊，歹势。阮来告你，就是讲，即辈人你要个再走，唔是阮大人要个赶走。按照法律，你赶，赶出咧清气啊，较来荷兰啊。所以必须你着讲，咱未来接政权，唔是要个中华民国占嘛。所以咱无任何冲突啦，咱是要为美国遐，因为咱个美国，即辈本属是咧清醒的荷兰啦。唔是你叫咱去虾米钱啊？所以大家啊，老金做清楚。所以目前外口，咱所谓遐安那呢，万多难呢，讲咱这诈骗集团呢，遐我讲，你若有法度人加讲一句话，伊人接受就接受啦。伊若袂人接受吼，你个讲到嘴耐心吼，佮答应吼，也袂信啦，你卖插伊啊。免了时间，免浪费时间啦。伊熟悉摆伫眼前的时阵，美军那个手一定击败。阮高雄的时阵，在电脑高雄的，你做牙，迄、那个古车头，你也看头前美国号，伊即摆咧扩建，遐内底声，因为学生在增加，所以呢 ，A 栋三楼的 ，B 栋四楼的，会较加减地下室，咱所咧减班咯。那美国号要咩呐？搁扩建呢？啊，你也知咩？应付下来呢？美军买入来大量的灌输卡，也主题要读册嘛。所以你报纸未报，但那是种种迹象的心哦。美军确实入来，来入来是台湾总会将来完全改变你的。各位咱想想而知啦。你今有机会来接受台湾政府，虽然短短三工，搁另外加一个三工啦。但老实讲，咱对台湾都有付出啦。你唔能小看你自己，讲啊，我伫咧卖早餐的呢，我是咧卖啥货？不要小看你自己。迄、那个突然间伫咧共军下课上课咧，一两时间就做国大啊了没？所以我们不要小看呐，有咱的法律的认知，迄、那个是咱的力。咱先让输人的法律赢人。今仔在座的这些人，
咱唔是要评拳头部呢，咱评咱法律比较捌啦。这个是咱的法宝，啊，这也是咱的力。所以各位大家来这来珍惜了，对啦。所以甲讲哦，搁存一分钟啦。伊讲哦，因为咱咧上课，各位你知吼，咱咧上课，伊这实况转播，我也知影实况转播。有顶顶咧拜时，我会接到迄个暗时啊，七点我的时吼，为巴西卡来，咱咧台湾的乡亲啊，伊讲离开台湾三四十冬啊，有听咱咧讲课，我讲你是听什么课安尼啊？伊讲吼，迄阵啊等咧点招啦。咱伫电召馆伫五楼迄边上课，拜六个礼拜又听到我讲，所以敲电话来，甲咱勉励，甲咱鼓励。即咱海外的同志，有美国个，所以你毋通看讲哦，咱在座即个遮，所以讲啦，阮今日讲课爱负责的是呢，因为毋是国门堂个，因咧听咧看尔，连咱海外乡亲也拢咧看咧听咧，所以咱来表示负责。所以今日是公平正大。因为台湾政府是美国引进的合法的本土台湾人成立的政府，另外中华民国现在是美国以委托伊的，叫做啥 authority 就是啦，管理当局呀、啊。所以目前这个管也未摕转来，因为管在摇摆。啊，咱呢，美国也未甲摕到那管荷兰，所以咱的感觉的心哦，拢处处感觉做委屈。但各位有信心带队，四月二八，就是啥呢？旧山合约生效日，奥巴马要见上日本天皇，所以刷了节日，就去安倍晋三哦，一连串的见了后时呢，慢慢接来的六月，美军要击败，然后呢，七月七日有一个美国国庆日，恁点点来看，看这个时局的变化。卖过看积极迄个立法院的胡茂泽啦，积极的时阵哦，有动心卡电的好啊，讲有咱的主题地啊，马紧，伊母因的啦，吼，啊咱呢，咱母咱的，咱积极比胜过较重要，有咱积极看着咱台湾未来世世代代的命运嘛，但伊知啊，也未会成未成，也唔知。但咱迄局的是有咱的主题地啊，咱关心的是唔是我拍个老会老弟？阮早期的是咧抗争，吼，伊滚下牙，阮就走咧。哎呀呐，伊个装备吼拢走输阮咧。安尼抓水莲花呢？我看个哎个遐学生开戆戆咧，你着卡车票变过来回转，你袂来伤啊？结果唔是啦，因在对抗中，我害啊，即等下食伤药。即阮有去用抓过，知影。啊！你讲迄个是阮用走的，阮去射玲珑。你讲了再问我射这边过来，到尾呢？伊走输人啦，伊有装备啊。啊！咱呢，话题要讲来走，阮就走哦，我就走哦。哎，迄种场面，阮有经过过呢。所以因为时间的问题吼，咱袂了叫讲来。来，小蛋呢？小蛋是不是爱分做讨论啊？对不对？谈到双宝宝。广州甲对台有宣布无？无吗？无你来宣布看，你来宣布看，有小等下吼。咱今日拜了了，有一个叫啥来呢？就是研讨时间，就各州爱带开了吼，互相把咱的专长、咱的趣味，哦，包括咱也是咧创啥，拢实在讲不要紧。因为咱要起叫讲，你拢大学教授，唔是呢？咱最紧就是讲，该叫落起了，哎，你有可能有钱。你会派人做什么工作嘛？我们识才识用，你唔能小看自己就对了。未来都是会高级班了先，你会当怀疑讲，我要创什么话？咱的工作足济就对了，迄个部门有够济啦，会让识人顾会台，会让信任的。所以今日上吊，确定在检讨会时阵呢，把恁个人的趣味、欲望所在，拢讲白净。这无啥物暗口，一切拢公开来，感谢各位，多谢各位。